每天要喝8杯水，這句話你一定聽過，可能是電視上的專家講的，可能是 LINE 群組裡親戚轉傳的長輩圖，也可能是辦公室飲水機旁邊貼的那張小標語。幾十年來，這8杯水就像一條金科玉律，好像你一天沒喝滿，腎臟就會壞掉，皮膚就會乾掉，毒素就會排不出去。很多人乖乖照做，每天拿着水壺數1杯、2杯、3杯，喝到肚子脹，廁所跑不停，還安慰自己說沒關係，這是在排毒。但今天我要告訴你一件可能會讓你嚇一跳的事，腎臟科醫師其實很想跟大家說清楚，每天8杯水這個數字並沒有嚴謹的醫學根據，它的來源是幾十年前一份被斷章取義的報告，一句被所有人忽略的關鍵句子，讓全世界的人多喝了幾十年的水。更重要的是，60歲之後，如果你還照着這個數字硬灌，你的心臟和腎臟可能反而吃不消。門診裡看過太多這樣的例子，有人越喝越累，有人腳越喝越腫，有人半夜跑廁所差點跌倒，甚至有人把自己喝進了急診室。水明明是最便宜、最天然的好東西，怎麼會變成這樣？先別急着把水壺收起來，也不要從今天開始不敢喝水。這支影片我會帶你看清楚3件事。第一，8杯水這個說法到底從哪裡來？為什麼流傳了快80年還打不死？第二，腎臟科醫師真正在用的喝水公式，用你自己的體重就能算出來，而且60歲以後還有一套專屬的修正版。第三，一個隨時都能檢查的即時儀表板，不用抽血，不用儀器，就藏在你每天上廁所的那幾秒鐘裡。影片最後，我還會揭曉一個吵了幾十年的問題的最終答案：咖啡、茶、湯到底算不算水？答案跟很多人的想象完全相反，你可以先在心裡猜猜看。現在先跟我回到快80年前，看看這8杯水的傳說到底是怎麼誕生的。時間拉回到1945年前後，當時美國有一個營養委員會發表了一份關於營養攝取建議的報告，裡面提到成年人每天大概需要2500毫升左右的水分，粗略換算下來差不多就是8杯的量。這句話後來被媒體抓出來，慢慢變成了每天要喝8杯水的標語。但問題來了，這份報告的下一句話才是真正的重點，卻幾乎沒有人引用。那句話的意思是，這些水分大部分可以從食物裡獲得。你注意到了嗎？大部分可以從食物裡獲得。這是什麼意思？你早上吃的稀飯7、8成都是水，中午在自助餐夾的冬瓜、絲瓜、大陸妹含水量都超過9成，飯後的一顆橘子、一片西瓜根本就是水做的。晚餐那碗蘿蔔排骨湯更不用說了。也就是說，那份報告講的2500毫升是你一整天吃進去加喝進去的總水量，不是要你在3餐之外另外再灌8大杯白開水。可是傳着傳着，後半句不見了，只剩下前面那個響亮好記的數字。再加上後來瓶裝水產業興起，廣告天天提醒你要多喝水，隨身帶着水，雜誌、電視、網絡一路推波助瀾，8杯水就這樣從一句被腰斬的建議，變成了全球通用的健康教條，連我們的長輩圖都在轉。有趣的是，後來真的有學者跑去追這件事，他們把幾十年來的文獻翻了一遍，想找出每天8杯水對健康有明確好處的證據，結果發現找不到。沒有嚴謹的研究能證明一般健康的人硬喝滿8杯水會比順着身體需求喝的人更長壽，皮膚更好，腎臟更健康。也就是說，這條全世界最有名的健康守則，追根究底是一場美麗的誤會。醫界甚至有人開玩笑說，8杯水是史上最成功的口號行銷，因為它簡單好記，聽起來又很有道理。唯一的缺點是它不是真的。更不合理的是，8杯水把所有人都当成同一種人。你想想看，一個150公分45公斤的阿嬤跟一個180公分90公斤的年輕人需要的水量會一樣嗎？一個整天坐在冷氣房的上班族跟一個大熱天在工地流汗的師傅需要的水量會一樣嗎？當然不一樣。用同一個數字套在所有人身上，
就像叫全家老小都穿同一個尺寸的鞋，怎麼可能剛好？那正確的數字到底怎麼算？腎臟科醫師手上真的有一條公式，而且簡單到你聽一次就記得起來。這條公式就是你的體重乘以30，得到的數字就是你一天大概需要的水分毫升數。我們實際來算算看，如果你60公斤，60乘以30就是1800毫升。如果你50公斤，就是1500毫升。如果你80公斤，就是2400毫升。你看，同樣是一天的水，不同體重的人可以差到快1000毫升。這就是為什麼8杯水這種一刀切的講法會出問題。有的人喝8杯根本不夠，有的人喝8杯已經超載。而且請注意，這個數字指的是一整天的總水分，包含你喝的湯、茶、牛奶還有食物裡面的水，不是要你另外再喝這麼多白開水。一般來說，3餐正常吃的人，食物大概可以貢獻2-3成的水分，剩下的才需要用喝的補足。所以一個60公斤的人，真正需要用喝的量大概落在1300到1500毫升左右，差不多是5到6杯，而不是8杯。光是把這個觀念弄對，很多人肚子就不用再那麼撐了。當然，公式是基準，不是死板的規定。有幾種情況要往上加。天氣熱、流汗多的時候，可以加個300到500毫升。有運動習慣的人，運動前後要多補。發燒、拉肚子的時候，身體流失的水變多，也要適度增加。反過來，如果你整天待在冷氣房，活動量很少，就不必硬逼自己灌好灌滿。還有一個很重要的觀念，喝水要分次，小口，慢慢喝。很多人想到要喝水，就一口氣灌500毫升。其實身體短時間內能好好利用的水量有限，喝太快，大部分很快就變成尿排掉了，等於白喝，還平白增加腎臟的工作量。就像下雨，午後雷陣雨又急又猛，土地來不及吸收，全部變成洪水流走，毛毛雨慢慢下，土壤才吃得進去。喝水也是同一個道理。這裡也要講句公道話，公式有往下修的族群，也有要往上加的族群。如果你有腎結石的病史，或是常常泌尿道感染，醫師通常會建議你把水量拉高一點，讓尿量增加，把結晶和細菌衝出去。這是喝水公式的例外，屬於要多喝的那一邊。另外，像痛風的朋友，水喝夠也有助於尿酸的排出。所以，同樣一個人在不同的身體狀況下，適合的水量都不一樣。這就是為什麼腎臟科醫師最常講的一句話是：喝水這件事沒有標準答案，只有適合你的答案。聽到這裡，你可能想說，好，公式我學會了，體重乘以30，這樣就萬無一失了吧？慢足。如果你已經超過60歲，或是家裡有長輩，接下來這一段才是整支影片最關鍵的部分。因為這條公式到了60歲之後還要再修一次。為什麼？原因有4個。第一個原因，腎臟本身變了，人的腎功能從340歲之後就開始慢慢走下坡，這是自然老化，不是生病。年紀大了以後，腎臟濃縮尿液和稀釋尿液的能力都會變差。講白話一點，就是身體調節水分的彈性變小了。年輕的時候多喝一點，少喝一點，腎臟都有辦法自己調整。年紀大了之後，喝太多排不掉，喝太少又容易脫水，可以容許的安全範圍變窄了。第二個原因是心臟喝進去的水會進入血液，讓血液的總量增加，這些血全部要靠心臟去推。心臟功能好的人沒感覺，但如果心臟功能已經比較弱，甚至有心臟衰竭的問題，多出來的水就是多出來的負擔，水排不掉就會積在身體裡，往腳跑，腳踝腫起來，用手指一壓一個洞，往肺跑，人就會喘，躺平更喘，甚至半夜喘到必須坐起來。所以有心臟衰竭、比較嚴重的慢性腎臟病、肝硬化腹水這些狀況的人，醫師不但不會叫他多喝水，反而會限水，一天可能限制在1000到1500毫升，甚至更少。對他們來說，網絡上那句沒事多喝水，多喝水沒事，就是一句危險的建議。第3個原因是藥物。很多長輩每天在吃利尿劑，就是俗稱的消水丸，幫身體把多餘的水分排掉。還有一些血壓藥、心臟用藥也會影響水分和電解質的平衡。有在吃這些藥的人，
喝水量的拿捏一定要跟你的醫師討論，不能自己看的網絡影片就大幅增減，這點非常重要。第4個原因，最生活化就是夜尿。年紀大了，晚上睡覺時身體留住水分的能力變差，很多長輩本來就要半夜起來上1、2次廁所，如果又聽信睡前要喝一大杯水預防血栓的說法，睡前硬灌500毫升，那晚上可能要起來3、4次。你想想，一位70幾歲的人半夜迷迷糊糊爬起來，燈沒開，腳沒站穩，浴室地板又滑，這一摔下去很可能就是髖關節骨折，接下來就是開刀臥床。對年長者來說，半夜跌倒的風險遠遠比睡覺那幾個小時沒喝水的風險大得多。講一個讓我印象很深的例子，一位68歲的陳大哥，退休後非常注重養生，聽人家說多喝水可以固腎排毒，就每天逼自己喝滿3000毫升，比公式算出來的量多了快1倍，連睡前都要再灌一大杯。結果呢，白天頻尿出門，第一件事是找廁所，連去公園散步都不安心，晚上起來4、5次，睡眠被切得零零碎碎，白天精神越來越差，血壓也開始不穩，後來連腳踝都腫了起來。家人帶他去看腎臟科，醫師一問喝水量，再檢查發現他心臟功能本來就偏弱，馬上請他把水量降到一天1600毫升左右，睡前2小時開始減量。1個多月後回診，腳不腫了，晚上只起來1次，整個人的精神都回來了。陳大哥自己說了一句很經典的話，我以為我在養腎，原來我是在超腎。所以你發現了嗎？量對了還不夠，什麼時候喝同樣重要。接下來這張喝水時機表，請你記起來，照着做，同樣的水量，效果完全不一樣。第一個黃金時間，起床後經過一整晚的睡眠，身體悄悄流失了不少水分，血液相對比較濃。起床刷完牙，慢慢喝一杯200到300毫升的溫開水，幫身體開機，順便喚醒腸胃。很多人的便秘問題，光是這杯水就改善一大半。注意，是溫水，不是冰水。一大早灌冰水，腸胃會抗議。第2個時間，3餐飯前30分鐘左右喝一杯水，一方面補水，一方面增加一點飽足感，對需要控制體重和血糖的人特別有幫助。但不建議吃飯的時候配大量的水或湯，邊吃邊大口灌，容易稀釋消化液，也會讓你吃太快。第3個時間，下午，很多人早上還記得喝水，一忙起來，整個下午滴水不沾，等到口渴才想到。這裡請記住一句話，口渴是身體已經缺水的警報，不是溫柔的提醒。尤其年紀大了以後，大腦對口渴的感覺會變遲鈍，常常身體已經缺水了，嘴巴卻不覺得渴。所以年長者喝水不能靠感覺，要靠習慣，固定時間固定喝。例如上午10點，下午3點各一杯，像吃藥一樣準時。去菜市場買菜，來回1、2個小時，也建議帶個小水壺，別捨不得那幾口水，更別想說在外面少喝一點就可以少跑廁所。脫水對血管的傷害比多跑一趟廁所嚴重多了。第4個時間，活動前後，去公園快走、爬山、跳舞之前先喝一杯，過程中每20到30分鐘小口補充，結束後再慢慢補回來。夏天在外面，如果發現尿變少、顏色變深，就是身體在跟你討水的訊號。順便教你一個超商小技巧，臨時在外面要買水，拿起瓶子先看一下容量標示，一般的瓶裝水大多是600毫升上下，喝完一瓶你就知道自己補了多少，比用猜的準確多了。早餐店也一樣，那杯溫豆漿、溫紅茶大約是350到500毫升，都可以記進你一天的賬裡。把喝水當成記賬，記個幾天，你就會對自己的水量非常有感覺。最後一個時間也是最多人做錯的，睡前2小時就要開始減量。睡前如果口渴，喝1小口潤潤喉就好，不要再一大杯下肚。前面說過了，對年長者來說，夜尿加上跌倒的風險比那杯水帶來的好處大太多了。我們用一個60公斤的人實際排一天給你看。起床一杯300毫升，早餐配一杯溫豆漿，上午10點一杯，午餐前一杯，下午3點一杯，晚餐前一杯，晚餐配碗清湯，
晚上8點以前再小小補個半杯，加一加，差不多就是1500到1800毫升，剛好落在公式的範圍裡，而且平均分散在一整天，腎臟輕鬆，膀胱也輕鬆。你看，根本不需要對着大水壺硬灌，順着生活的節奏，水量自然就到位了。好，水量公式有了，時機表也有了，但你怎麼知道自己今天到底喝夠了沒？總不能每天拿量杯記賬吧？別擔心，你的身體其實內建了一個即時儀表板，每天上廁所的時候低頭看一眼，馬上知道答案。這個儀表板就是尿液的顏色，請記住3種顏色。第一種，淡黃色，像稀釋過的檸檬水，或是淡淡的稻草色，恭喜你，這代表水分剛剛好，照這個節奏維持下去就對了。第二種，深黃色，像濃茶，像啤酒那種深色，這代表身體缺水了，腎臟正在叛命濃縮尿液，把水留在體內，這時候就該補水了。第三種，完全透明，像白開水一樣沒有顏色，很多人以為這樣最好，代表身體很乾淨，錯了，尿液長期完全透明，反而代表你可能喝太多，腎臟一直在加班排水，血液裡的電解質也可能正在被稀釋。這裡補充2個小常識，免得你自己嚇自己。第一，早上起床的第一泡尿本來就會比較深，因為整個晚上沒有喝水，這是正常的，不用緊張，要看的是白天的顏色。第二，如果你有在吃維他命 B 群，尿會變成很亮的熒光黃，那是維他命的顏色，不是身體出問題。另外要特別提醒，如果尿的顏色出現紅色、粉紅色、茶褐色，或是泡泡很多，超過10分鐘都不散，那就不是喝水的問題了，請直接去看醫師，不要拖。講到這裡，可能還是有人心裡想，水喝多一點，頂多多跑幾趟廁所，應該不會怎樣吧？接下來這一段，請你仔細聽，喝太多水真的會出事，嚴重起來是會進加護病房的。這個狀況，醫學上叫做低血鈉，俗稱水中毒。原理其實不難懂，我們的血液裡有一定濃度的鈉，負責維持細胞內外的水分平衡。你可以把它想成一鍋湯的鹹蛋，短時間內灌進大量的水，就像一直往湯裡加水，湯就變淡了，血液裡的鈉被稀釋，水分就會往細胞裡面跑，細胞跟着腫起來。全身的細胞腫還好，最怕的是腦細胞腫，因為頭骨是硬的，沒有空間讓大腦膨脹。輕微的時候，人會頭暈、頭痛、噁心、想吐、全身無力。很多人還以為只是沒睡好或感冒，嚴重的時候會意識混亂，講話顛三倒四，抽搐，甚至昏迷。再說一個案例，一位72歲的林阿姨在群組裡看到一篇文章，說每天喝4000毫升的水可以排毒，預防中風。她想，水又不用錢，多喝總沒錯吧？就每天拿着大瓶子盼命罐，偏偏她本來就有在吃利尿劑，平常又吃得很清淡，鈉的攝取本來就少，灌了1個多星期，開始頭暈、想吐，整個人昏昏沉沉，講話有一搭沒一搭。家人以為是中暑，帶去急診一抽血，醫師發現他的血鈉濃度明顯偏低，是典型的低血鈉。再繼續灌下去，隨時可能抽搐、昏迷。住院慢慢調整了幾天，才恢復過來。你看，年長、吃利尿劑、飲食清淡，又盼命灌水，這幾個條件疊在一起，就是低血鈉的高風險組合。其實不止長輩，國外的馬拉松比賽也發生過類似的事。有跑者因為怕脫水，沿路狂灌白開水，汗流掉的是鹽分，補進去的卻全是水，最後在終點附近昏倒送醫。一驗也是低血鈉，連年輕力壯的運動員都會中招，何況是調節能力已經變慢的年長者。這也是為什麼我從頭到尾一直強調，60歲之後喝水不是越多越好，而是剛好最好。水是藥也是毒，差別只在劑量。在揭曉最終答案之前，我再快速回答4個最常被問到的問題，每一題都很實際。第一題，冰水好還是溫水好？就醫學上來說，水的溫度對健康的影響沒有傳說中那麼大，重點還是量。但對腸胃敏感、有心血管問題的年長者來說，大熱天猛灌冰水，血管和腸胃都會受到刺激。比較保險的做法是常溫水或溫水，尤其是早上那杯。第二題，鹼性水、電解水、清水
需要特別花錢買嗎？老實說，不需要。身體有很精密的酸鹼調節系統，主要靠肺和腎臟在管理。喝進去的水，不管是酸是鹼，到了胃裡遇到胃酸，全部重新洗排乾淨。煮沸過的白開水就是最好的水。把買昂貴機能水的錢省下來，去菜市場多買點新鮮蔬果，效益高太多了。第三題，運動完要不要喝運動飲料？如果只是散步，快走30分鐘到1小時，流汗量不大，白開水就夠了。除非是大熱天長時間大量流汗，才需要考慮補充電解質。而且很多運動飲料糖分不低，有血糖問題的人要特別小心。第四題，我一直覺得嘴巴乾，是不是水喝不夠？不一定，很多長輩的口乾其實是藥物的副作用，某些血壓藥、抗組織胺、安眠藥都會讓口水分泌變少。也有人是睡覺用嘴巴呼吸，或是血糖偏高造成的。如果你水量喝夠了，尿色也正常，嘴巴卻還是一直乾，那就不是多喝水能解決的，請回頭跟醫師討論。好，終於到了最後，來揭曉那個吵了幾十年的世紀問題。咖啡、茶、湯到底算不算一天的水量？很多人被告誡了一輩子，咖啡利尿，越喝越缺水，喝一杯咖啡要多補一杯水。今天我要正式幫咖啡平反，答案是算都算。醫界現在的共識是，咖啡和茶雖然含有咖啡因，有輕微的利尿作用，但對平常就有喝習慣的人來說，這個利尿效果很溫和，喝進去的水分遠遠多於因為利尿多排掉的量。整體結算下來，一杯咖啡、一杯茶還是在幫身體補水，是加分，不是扣分。所以早餐店那杯溫紅茶，下午那杯黑咖啡都可以放心算進你一天的水量裡。咖啡被冤枉了幾十年，今天正式還它清白。當然，凡事有個度，咖啡因過量會影響睡眠和心跳，一般建議一天的咖啡別超過2-3杯，下午以後就盡量不要碰了，免得補了水卻賠了睡眠。那湯呢，也算，一碗湯90%以上都是水，但要注意一件事，外面賣的湯鈉含量通常很高，尤其是火鍋湯底、麵店的大骨湯，喝多了，水補到了，鹽也一起補好補滿，對血壓和腎臟反而是負擔。所以湯可以算水，但不建議把湯當成主要的水分來源，尤其外食的湯淺嘗就好。至於含糖飲料、珍珠奶茶、罐裝果汁、含糖豆漿，水分當然是水分，但附贈的糖對血糖、體重、血管全是扣分，不能拿來當喝水的主力。總結一個簡單原則，一天的水量裡，白開水和無糖茶水占最大，中咖啡和茶正常喝，放心算進去，湯適量，注意鹹度，含糖飲料能免則免。這樣安排比死板的8杯白開水實際得多，也輕鬆得多。最後，幫你把今天的重點打包成3件事帶回家。第一，忘掉8杯水，記住你自己的公式，體重乘以30，就是一天需要的總水分，食物和飲品都算在內，分次小口慢慢喝。第二，60歲之後，喝水量要看心臟、腎臟的狀況和正在吃的藥來調整。有心臟衰竭、慢性腎臟病或在吃利尿劑的人，請跟你的醫師確認水量，而且睡前2小時開始減量，別讓夜尿偷走你的睡眠和安全。第三，每天低頭看一眼尿的顏色，淡黃色就是及格，深黃色就補水，長期透明就要收手。你算過自己的喝水公式了嗎？體重乘以30，算出來是幾毫升，跟你平常實際喝的量差多少？